进哦。好，进去。谁先开手电筒？先照这个。来啊，走啊，这个照那个水晶，照水晶。好。因为他给你超音波啊。你被超音波了啦。超声波。来啊，开手电筒啊！为什么不开？我还有。好，那你在前面走前面，夜市的走前面。啊，你们现在人到底要往哪边走？跟着你走啊。没有啊。我放在哪里？你尽量不要开窗。我跟爸爸。你不是要夜市要带我们吗？我们就在你后面，那个跟着那个浩走。哦，你到底？你到底要不会走啦？你不，那你为什么不开？哦，走了，算了，我带，你们根本就不会。那你又说你们手电筒都不要拿，来了啦。等一下哈。来了，怪来了。你们去充电啊，手电筒去充电。来啦，来选择。好，我看看不饥饿是哪一个？不饥饿是蝙蝠。是蝙蝠吗？我看一下。有了，我先选蝙蝠。不是吧？哎，对，好，选了。好。下把字。对，这边走这边。不要出去哦。可被炸扁。10号回来。没关系。要就不要冲刺就好了。来了。站在前面打。大家不要怕，我们人很多，还有捕食。好，把它照亮。你们不是刚要照亮吗？怎么又按掉了？好，走。来了，这个比较强一点，但是也不要怕。你不要站在那边，你没血要往后退啊。你没血的话，你就往后退。来了，又来了。蝙蝠没关系。大家不要怕，半血再跑走就好了，没有半血不要跑。哎，这又来了哦。那边有一个那个水晶，这有个水晶去照它。为什么不能照？好，没关系，不用躲，不要躲，我们有捕尸，不要躲。好，走。
来了，会让我打吗？你让你打就死了，你很奇怪呢。那你可以不要。来，又可以选了，选那个不二的。我选了，我选了。更不饿这样干嘛？对啊，不然我们在这边，对，炸开，轮流，反正还有。你要走前面，走后面。凯凯一个人开就好。哎，前面有一个水晶，等一下，先打，先打。好，来造水晶吧，造水晶吧，造水晶。好，你先打。哎，造水晶啊？为什么不造了？哎，还差一点点，是不是啊？你们照到满，好了，还有降低身材算。我没有电了，我已经造到没电了啦。我已经没有电了。你要不要？你先。就不要动，站着不要动。我们有2个捕师，就不要怕。不要怕，不要怕，你走了大家就会死。你可以放啊。好啊好，你先拿着，先打，你们都没有人要打。不要，你先用。到底想要干什么？哎，来了，集合！不要靠太远，大家集合在一起。好，休息一下。好，走，继续。好，剩谁有电？我有补给站，有补给站。为什么这个不会补给啊？我的不会补给耶，我的不会，还是都被你们吸光了。哎，集合在一起啊！好。这是小鹿的猫头鹰。小鹿增加白天减少本身。好了，我选了，走吧，我们去找下一个了。先炸，那挺能炸。我这里变成强。集合在一起，不要分那么散，好不好？我有过来的强。大家靠近打，不要跑。品成，你捡我的，你们可以等一下吗？我已经叫你们等了，就在你旁边啊。每次都这样。你有扣到血啊？哦，那是品成扣血，因为品成帮你吸收伤害了。好，来，大家靠近打，不要怕。没有电了。好，换那个凯凯。好，还要开关。开关。
不知道来不来得及，不知道有没有办法走出去。来了，打，靠近打，大家靠近。对啊，我们都有在吃啊。哎，啊，手电筒啊！好，来，没有写一半就往后退，写一半就往后退。不要理他，不要理他。哎，又回来了，来了，来了，来打。好。没关系，你可以看那个游戏的图片就知道了。好，不知道我们可不可以撑得过？不是，我是说手电筒太少了。哎，这边好像旁边好像还有一只。好像卡住了哈，在我这边了，没了吗？走得出去吗？浩浩，你不是有夜视功能？那你是往前丢一点。哎，不要丢，先不要丢，先不要丢。你等一下，我看。好啊，好啊。不知道是不是最后了呢？好像是最后了。先把它炸开，先把它炸开。我们结束了，打完了。打完了呢，我们打完了。你自己看，已经没有路了。对啊，因为不是那么小，是因为我们很强。先不要出去的，明天。可以啦，剩6秒而已啊。然后打最后一次据点吗？